就是让人摸不着头脑。大众砍车带你轻松买好车，欢迎收看新的一期砍车实验室，我是你们的老朋友柴可夫。这一期咱们节目请来的车型是谁呢？就是这台深蓝 S7 增程版。我看了一下网上啊，相信很多网友都跟我有一样的感觉，说这台车好的优点的非常之多，当然说它缺点的呢却是寥寥无几。难道这台深蓝 S7 增程版这么强悍吗？那这一期咱们砍车实验室栏目就好好聊聊这台深蓝 S7 增程版的优缺点。关于这台深蓝 S7 呢，我相信还有一些朋友可能不知道它，我这里快速的过一下它的宏观信息啊。它呢是深蓝品牌旗下首款 SUV， 诞生于 EPA1 纯电动平台。这台深蓝 S7 呢分为纯电版和增程版两种驱动形式，定价为14.99到20.29万元。这次呢我们拿到试驾车为 S7 的增程版，它的纯电续航里程能达到200公里，在满电满油的情况下综合续航里程高达1120公里。先来看它的优点，第一大优点呢就是价格优势了。首先按照它纯电续航的这个表现呢，说明它电池包呢并不小，整体来看它的售价呢是非常有竞争优势的，这是它第一大优点。第二大优点就是外部造型的设计，我们通过画面360度来看一下，是不是还是挺年轻时尚，而且有这种科幻感和运动感在里面的。第三大优点就是内饰的用料和配色方案了。虽然我拿到这台试驾车它是一个黑色的，但是有一个橙色的那个颜色也像棕色吧，那个看上去整个视觉效果呢会更豪华一些，而且你能摸到的包括座椅的材质啊都不错。第四个优点就是它前排这两个座椅呢都是零重力座椅，我们通过中控屏或者语音就可以操作。我们来看一下它展开之后的表现。关于第四个优点我再补充一下啊，因为它说到了前排座椅的舒适性，前排两个座椅呢都支持座椅的电动调节、座椅按摩，还有主副驾的加热和通风都是支持的，功能还是很强大的。第六点就是它的配置了，同价位这个配置水准真的太强了。我们先看车机系统，我们先不用去聊什么逻辑啊、 UI 交互啊，我觉得这最基本的能看到画面里面深蓝做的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很好，毕竟芯片呢是8155的。其次就是语音交互啊，语音交互这里边还会展现很多功能。你好深蓝，嗨，将屏幕面向副驾驶，旋转屏已调到最右了，将屏幕居中，已将旋转屏调节到居中位置，遮阳帘关掉，这就关闭遮阳帘，主驾车窗打开一半，正在调大主驾车窗打开幅度，调低空调温度，正在调低主驾温度。第七个优点就是空间了，作为一个中型 SUV， 而且它的造型呢有点像轿跑的这种感觉，它的后排空间和后备箱空间表现的都是非常不错的，不信您看画面。缺点呢有没有？有，而且非常明显。外边确实没啥缺点，我们进车内看缺点。缺点呢，第一大缺点深恶痛绝，知道是什么吗？我觉得不应该学习这些不好的，都是跟特斯拉学的，就是左右后视镜的调节为什么不能放在主驾扶手上面呢？并不难。其次呢，雨刮器就放在左边的这个怀挡上不行吗？而是放在了中控屏幕里面，而且它这个雨刮呢特别变态，为什么呀？低速、高速、自动，还有雨刮一个灵敏度的调节，我只要下一点点雨，那个雨量感应器感应的不是，我就得去屏幕里边去启动它的雨刷，我觉得这个点真的得优化。第二大缺点啊，也别觉得主观，因为确实实际当中感受到的，就是副驾的这个遮阳板，它呢其实已经失去了遮阳的作用。为什么？因为你需要通过屏幕或者语音或者副驾旁边的那个门把手位置的按键去调整。你把它打开之后啊，这块屏幕首先呢它展开需要一个过程。今天我们拍摄36-37度的天气，我肯定行驶的时候需要像主驾有一个这样的遮阳板，而且呢还能这样的去遮挡侧面的阳光。这块屏幕除了它是块屏幕有功能之外，遮阳的效果基本丧失了。我们来看看这台车的动态的表现啊，其实这台车动态表现的缺点是比较明显的，我们不会去做它的什么亏电油耗呀，还有它的纯电续航里程，毕竟这是一款增程版本的车型啊，它能加油测纯电续航我觉得没有什么意义。其次呢，它的亏电油耗啊，如果这个年代它的亏电油耗还不出色的话，那作为一台插混车型呢，它真的是没必要拿出市面上来卖了啊，所以它是过关的。
最重要的是我想批评一下它这个悬架的表现。为什么要批评它呀？因为它的调教呢，就是在这种低速工况路过一些大的这种起伏坑洼路面的时候呀，它的悬架整个车身的抑制呢，其实姿态控制的并不是特别好，有点过于松散了。但是啊，它高速的时候去过呢，其实表现的又还不错，这是一个很纠结的点啊。我觉得调教功力呢，还真应该再下点功夫。那么之前啊，朋友会问我说，哎，网上不是说深蓝 S7 的这个隔音不是特别好呢？其实目前这几天我开起来啊，包括高速我也跑了，这个隔音呢要远比我在网上看到的要好很多，其实还是不错的，就是悬架调教的真的很软，就是让人摸不着头脑。其次呢，还有一个重要的点要说一下，这种情况是不是因为深蓝 SL03 的反馈呢？因为那个悬架偏硬啊，然后可能是厂家在 S7 方面就想让它更舒适一些，但是这个舒适度拿捏的不是特别好，希望厂家能够重点改进。通过这几天的实测表现，我们看呢啊，网上呢其实说的是对的，这台车优点真的很多，缺点真的很少，但是这个缺点呢其实也需要去提升和改进啊。为什么呀？其实整体来看，这台车在15到20万的价位能打吗？超级能打，配置呀什么用料呀都没得说，包括一些智能化时代的玩法都很会玩。那么这个缺点啊，悬架这块不应该是长安深蓝的表现，毕竟造车也这么多年了，应该是一个很有功力的车企，我觉得真的应该去好好调教一下它的悬架啊。长安呢也有欧洲的团队，这个时候利用内部资源好好改改悬架。这台车呢我看到了累计销量已经破万了，如果在改款车型上面再有一些提升，这台车妥妥的爆款潜质。